7月27日是甄子丹的55岁生日。虽然甄子丹还远在英国剧组拍戏，但是他的女儿还是隔空为他送上了祝福。甄子丹女儿在社交平台上写道：“生日快乐，爸爸，我爱你。”父女间满满的温馨。甄姬如还晒出了与爸爸的亲密合影，甄姬如挽着甄子丹的手臂，笑容甜美，父女二人站在一起的画面十分有爱。甄姬如生着一双超长大美腿，年仅14岁的她几乎快和爸爸一样高了。甄姬如也是完美继承了妈妈汪诗诗的优良基因，长得很是特别漂亮，面容精致白皙，浑身上下散发着青春的气息。在生日这般重大的日子，甄子丹一早就晒出了剧组为他准备的生日蛋糕照片。甄子丹写道：“虽然希望明天能与太太汪诗诗和小朋友度过，其实早知道7月27日当天甄子丹因为拍戏而不能和家人一起庆祝，汪诗诗就趁着前一段全家人美国度假时提前为甄子丹过了生日。”在太太的镜头下，甄子丹捧着生日蛋糕发自内心的笑着，看起来十分幸福。网友留言说道：“一家人真的是非常的幸福美满，通过这一张照片就可以看出来，他和太太感情还真的是挺好的。”